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伦敦创业小哥。出来一只，看一下，在洞里面，兔子，好多小兔。这个洞里面很深的，你这里都有，嘿，这上面这么多，这边都还有，有白兔，有黑兔。黑兔，哇，这上面好多，这里的这个洞是最深的。看一下，这洞里面有个哇小白兔，那小的在里面看不到的，洞好深，这个洞。这边，这里应该有几十个。他这里他说他喂的是糠和那个米和草。这个兔子这样放起来，真的比那个笼养的兔子看着舒服，而且兔子还蛮大的。哇，这个洞里面没个饲料的。对。哦，有看不到。